这里呢是他们一个比较著名的景点，是一个洞穴。我们现在在这里准备进入龙洞了，然后外面的地方呢是有一些图片来介绍，然后他们给我们这个导览册介绍了每一个溶洞他们的特点，然后他们的名字。就在我们刚才想进去的时候，结果他们说只有导游才能带你进去，但是导游的讲解就是说有时候我们只能等会儿一起跟着看热闹了。现在我们开始陆陆续续入场了，一进来就感觉真的好冷啊，而且里面很黑，真的是进了一个山洞。对，这里是 Kucha Luk， 就是狗洞的意思，也是这个洞被发现的地方。之前有一只狗掉下来，然后为了去找它，人们就发现了这个洞。这边打了光让我们看地铁，当地说是这里有很多水流的痕迹，然后最古老可以追溯到350到400万年前。有一个楼梯，对，所以有坐轮椅或者说残疾人的话就可以坐这个上去，而且残疾人还有退休人士是免票的。它上面有，对，一直往下滴水的痕迹，水那就是温泉了。对，要滴上热水就是温泉了，然后可以再开发出一个景点来。感觉这两条缝隙像两只闭上的眼睛，可能是一只怪兽在睡觉。这就叫钟乳石，复兴树石部豁然开朗，前面是一个很大的洞穴。对，这个在介绍册上被称为仙境，就是因为这些钟乳石它们有很多各种各样的形状，所以这些匈牙利人就给他们起了一些童话故事里的名字，比如说格雷尔和亨塞特。导游讲解的时候这个光就打上来了，真的挺美的，这些钟乳石奇形怪状的，我觉得就是特别的像蘑菇。刚才确认了一下，这张脸应该被他们称为圣诞老人。左边这些部分导游刚才介绍说像是冻结的瀑布，然后右边的部分呢他们觉得很像中国的佛塔，旁边是一个水母湖 Jellyfish。 近距离看看佛塔，我们要不要现在作为中国人开始跪拜一下，很重要，引发一下潮流。对，来来来，旁边那个不像水母，更像花椰菜，像个花菜。哦，我感觉你是不是饿了？这个是什么？就是那个巧克力瀑布。巧克力瀑布，我感觉你也是饿了，对不对？看是不是吃自助餐的时候都有巧克力。嗯，你说这上面的从上面滴下来巧克力，对。然后这边你可以接那个用水果去接那个巧克力糖浆，我觉得更像冰淇淋啊，像叠了5-6层的冰淇淋。大家纷纷前往下一站，回头再看一眼啊，爬上来之后再看一眼，确实感觉这里的溶洞非常的原生态。因为我记得我以前去看过炸水溶洞，炸水溶洞里面是5颜6色的，那个布光铺的非常好，但这边呢就是给你打一点普通的灯，然后导游讲解的时候拿手电筒照一照就完事了。啊，这一块的形状也很神奇哦。对，你们觉得像什么呢？我觉得有点像希腊神庙的那种柱子，《汤姆·索亚历险记》的结局部分，他们就是被困在一个有钟乳石的洞里，然后依靠滴上来上面滴下来的水来解渴，最后活下来得到救援的。刚才很多人在这里，对，里面那些闪闪发亮的像钱啊，有人往里扔钱啊。看来每个文化的人都喜欢干这种事儿，有水的池子里扔。可是这里连水都没有，哎，它就是个洞。5 minutes later。赶紧出去，太冷了。哇，外面的世界，回到正常世界了。终于从溶洞里出来了，溶洞里面这个湿度是100%，然后温度是15，然后里面就是阴冷又潮湿，但是那些钟乳石都还挺好看的，尤其是大部分长得很像蛋糕，让人觉得很想等会儿去吃个蛋糕。嗯，好，那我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记得给我一键三连，关注我，给我点赞，拜拜。